韩国总统大选结果出炉，在今天的记者会上，几家韩国媒体记者特别关注中方对尹锡悦当选以及中韩关系的立场。赵立坚对尹锡悦当选表示祝贺，并且强调中韩是搬不走的邻居。可以看出，中韩关系发展并不受韩国政权更迭的影响，中方也主动释放善意，愿同韩方共同努力。赵立坚也特别提到，今年是中韩建交30周年，希望以此为契机，推动两国关系健康稳定发展。30年来，中韩关系实现快速发展，给两国和两国人民带来了实实在在的利益，也为促进地区和平与发展做出了积极贡献。我们愿同韩方共同努力，推动两国关系健康稳定发展，更好地造福两国人民。好，下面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韩国第20届总统选举结果出炉，那在您看来，最大在野党国民力量党候选人尹锡悦最终以微弱票数胜出的原因是什么呢？我认为，右翼政党，也就是国民力量党其候选人尹锡悦，之所以能够最终胜出，应该跟韩国社会，尤其是年轻人产生了急躁与焦虑心态有着相当大的关系。而这种急躁与焦虑心态，又是由于3个方面的因素造成的。其一是跟执政的文在寅政府及其政党最近防御抗疫不力有着密切的关系。在投票日当天，根据韩国中央防御对策本部通报的数据显示，过去一天新增新冠肺炎确诊病例超过了34.2万例，创下了单日新高。这在相当程度上引起了民众对文在寅及其执政党的不满。其二，在新冠疫情期间，不仅出现了国际产业链中断的问题，而且几乎所有国家都超发了大量货币，再加上最近的俄乌冲突，导致了国际油价飙升到了一个有史以来的最高位，使得韩国国内也出现了严重的通货膨胀。这种恶性的通货膨胀不仅给韩国的经济发展带来了巨大冲击，而且使得老百姓的民生变得日益艰难，尤其是高企的房价让很多年轻人对执政当局产生了严重的不满。第3个便是因为外部的仇核问题，在文在寅上任以来，曾经下决心要通过谈判解决这个问题，但是几年下来，契合谈判几乎是毫无进展。这样一种现象也让韩国国内的右翼力量逐渐对执政党失去耐心，主张对朝强硬的呼声再一次高涨起来。而在这个过程当中，拜登政府主动挑起了对华竞争，尤其是刻意拉拢包括日本、韩国在内的盟友，企图围堵中国的策略，又给蠢蠢欲动的韩国右翼势力添了一把火。我认为正是在这么几个因素的合力之下，韩国国内右翼势力进一步抬头，再次实现政党轮替的呼声变得更加高涨起来，并最终促成了国民力量党候选人尹锡悦的当选。那您认为尹锡悦当选之后对半岛局势会产生怎样的影响？我注意到尹锡悦在选前最为哗众取宠的外交政策口号就是废除文在寅时期不参加美国导弹防御体系，不参加美日韩军事同盟，不进一步部署萨德反导系统的3不政策。而在当选之后，尹锡悦也在第一时间给拜登打了电话，刻意强调了巩固韩美同盟的重要性。因此我认为在这种内外环境的共同作用下，不排除缺乏从政经验，尤其是缺乏外交经验的尹锡悦上任之后，会在外交政策上实行激进的3板斧，这是我们需要加以防范的。但是我同时认为，尹锡悦的激进外交政策持续不了多久，极有可能会来得快，去得也快。这背后的原因就在于，虽然这次尹锡悦的当选是韩国社会右翼势力抬头的结果，但是从选前的民调可以看出，支持尹锡悦的选民仍然是希望他把尽快控制韩国濒于失控的疫情放在第一位，这是人命关天的事情。第二便是解决韩国经济民生面临的当务之急，尤其是解决通货膨胀
与房价高企问题，第3位的才是外交问题。而在外交问题中，解决朝核问题又是放在优先位置的。而尹锡悦要解决这3大难题，尤其是解决经济民生与外交问题，恰恰又离不开中国的帮助。在朝核问题上，离开了中国的斡旋将会寸步难行。在经济问题上，韩国对中国经济的依赖程度可谓是空前的，过不了多久，尹锡悦政府就会主动找上门来求中国帮忙。好，谢谢刘和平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